湖人首战惜败。看看赛后詹姆斯、隆多、沃顿、球哥分别说了什么。北京时间10月19日，湖人客场挑战开拓者，詹姆斯也迎来他湖人的首秀。虽然詹姆斯出场37分钟砍下了26分12板6助一卡段，湖人却119到128输掉了比赛。赛后采访，主教练沃顿说，我喜欢我们的打球节奏，我们阵容打出了一些防守侵略性，这一点我也很喜欢。谈到湖人的三分球不佳，沃顿，其实吧，那些都是不错的三分球出手机会，像英格拉姆的底角三分，库兹马也有好几次机会，他们没有命中，我相信随着赛季深入，他们会命中的。谈到詹姆斯在湖人首秀，沃顿，我很高兴他在我们队，球哥鲍尔，我觉得我们的篮板球还需要提升，关键就是篮板球。我们放弃了太多的篮板球，当被问及何时能够找回状态时，鲍尔，希望尽早吧。正如我所说，这是我复出后的第三场比赛，所以我不会太担心，但我觉得我本可以打得更好。库兹马，这是需要时间的，你知道的，我们还需要更多的磨合，得花时间研究比赛录像，帮助球队提升化学反应。隆多，交流很重要，我们得继续去了解我们彼此的打球方式，我们必须在防守端保持专注，暂停期间我们要对教练的布置达成共识。史蒂芬森，艰难的一场比赛，从我们的错误中吸取教训，在下一场比赛变得更好。谈到球队连续15记三分不进，詹姆斯，那些出手机会都不错，是空位，只不过最终没能投进。谈到整个球队化学反应，詹姆斯，化学反应不是马上就能培养起来的，需要时间，如果能努力奉献，投入时间，相互学习，每天坚持，你们会知道这一切何时会发生。谈到自己的表现，詹姆斯，我现在要做的就是如何带领这些队员，如何做好准备，带着冠军的心态，每天做好我应该做的，并且言传身教。谈到湖人首秀的第一个进球是扣篮，詹姆斯，那并不重要，我只是打比赛，什么都有可能。